我发现那个间歇性的咳嗽，就一天当中啊，有一段时间会咳一下子，有一段时间会咳一下子。我看到有个轨道啊，那个行星运行的轨道啊，这个像地球，好像有一个飞行物啊，绕着地球呈现出来是那个椭圆形的轨道如果这样的话几乎比较长的轨道也就在这个点上，我就咳嗽了在这两个点上，就咳嗽了这个是什么呢？应该是监视器两个监视器，然后呢，它是轨道是变的四长形的轨道，但是呢，不是固定在一个位置，它是不断的变化的它是监视到地球上那个水位高低的变化，监视到水位高低的变化因为现在正在处理水嘛，正在处理水的时候，它观测到那个水位高低变化地球上的水的高低变化，比如说重庆那边的水的变化，三峡大坝上游的变化，下游的变化尼亚加拉大瀑布那边的变化，海底的变化就是把那个水水的高度的变化，它在不断的监视测试所以从地球表面，一个大轨道从地球表面飞过去，然后这样然后它那个不断的那个转换位置不断转换位置，然后呢，这个飞行器在不断的监视飞行器靠近地球最近的时候我这就咳嗽了，相当于风刮过来刮到我这里，就猛烈的咳几下，没事了。然后隔了个几个小时隔了好像4个小时一次，又猛烈咳一下，不管白天也好，晚上也好，基本上每4个小时猛烈咳几下子，也就是4个小时他到了这边了然后转一圈以后又过了4个小时，又到了那对面去了差不多就4个小时，告诉我们在监视到那个水因为监视到水就是发现那个不均匀的地方，就三峡大坝前后就不均匀三峡大坝前后的那个水的高度就不均匀，所以要尽快把它处理掉所以呢，最后呢这个水循环要完全通畅起来好，知道了再见再见。